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一齊學習點樣升級 MSI MS17B 筆記本電腦，讓佢嘅性能更上一層樓。首先，我哋需要準備好一些工具，例如螺絲批、靜電手環，避免靜電對電腦零件造成損害。接住，我哋要關掉電腦，並拔掉所有連接線，保持安全。第一步，輕輕拆開機背的螺絲，通常 MS17B 後面的螺絲比較容易打開，記得要小心處理，以免損壞零件。拆開機殼後，我哋就可以見到內部結構。第二步，檢查內存和硬盤。MSI MS17B 通常支援升級內存，建議升級到16GB，以提升多任務處理能力。如果你想更換硬盤，建議選擇 SSD， 因為 SSD 的讀寫速度比傳統 HDD 快得多，可以顯著縮短開機時間和載入速度。第三步，將新買的內存或 SSD 安裝到相應的插槽中，安裝時要緊固，確保接觸良好。安裝完成後，輕輕按壓機殼，將其合上並用螺絲固定。升級完成後，開機檢查系統是否識別到新內存或硬盤。如果遇到問題，不用擔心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硬件狀況，確保所有配件正常運作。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安排上門取件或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。最後，升級後記得更新驅動程式，確保系統穩定運行。升級 MSI MS17B 不僅提升了性能，還能延長使用壽命。如果你對維修或升級有任何疑問，記得向我哋索取維修前報價，我哋會提供專業的建議和服務。希望今次的教學對你有幫助。再見。希望你可以享受升級後的 MSI MS17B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